水都淹起来了。这么大的雨。是的，每天夜里早上就是下大雨。昨天从这个路口下来，今天把这个路挖断了，要施工了，太难了，待会儿上不去了。这个下面嘛，下雨了，泥巴都是陷得比较深，上面已经在拉水泥浆了。哎呀，赶紧把这个收拾好。但是这个路都没有了，这泥巴路啥的。不过我的配件还没到，天天下雨。这些年风餐露宿，不知归途。错把异乡当成归宿，昔日故土梦里一幕一幕反反复复，入了谁的眼目？漆黑深夜是谁又寂寞无助？披星戴月这孤独，蓦然回首，漫漫长路，忙东忙西，你我各自为伍。漂泊的人拖着漂泊的魂，好久没有踏进那扇门，妥协着外面的家家，真正冷嘲热讽，伴着羡慕眼神。漂泊的人拖着漂泊的魂，期待着某一天落叶归根。忙忙碌碌的日子里，默默的问过清晨，也问过黄昏。深夜是谁又寂寞无助？披星戴月，盼着孤独。蓦然回首，漫漫长路，忙东忙西，你我各自为伍。漂泊的人好久没有踏进那扇门，妥协着外面的家家，阵阵冷嘲热讽，伴着羡慕眼神。漂泊的人拖着漂泊的魂，期待着某一天落叶归根。忙忙碌碌的日子里，默默的问过清晨，也问过黄昏。漂泊的人拖着漂泊的魂，好久没有踏进那扇门，妥协着外面的家家，阵阵冷嘲热讽，伴着羡慕眼神。漂泊的人拖着漂泊的魂，期待着某一天落叶归根。忙忙碌碌的日子里，默默的问过清晨，也问过黄昏。这个是野山菌啊？是找的。这个怎么卖啊？这个你要2袋的要吗？没有，我问一下。问一下，这个要得完的话就是100一斤了。哦，100一斤，是的哦。是。今天都农赶集怎么不过去卖呀？今天都农赶，
没去。我那个当地有个大哥，他说那边赶集啊。哦。嗯。没去。啊，好，深信了啊。嗯。这个野山菌真的是。这个很好吃的。啊，是啊。这个下坡够呛。哇！马关龙半坡红果参示范基地，还不知道这个红果参是什么植物。全程下坡了，急转弯，最下面就是马关县了。远处的山脉过去就是红河的方向，夕阳一块西下了。朝这边方向过去就是文山市了，在这个地方找露营地吧。在老板娘家打的自来水，他这个都是种的红参果。红参果它就是一种水果，冬天才有。这就是果子，看起来很好吃。好漂亮的一个神鸟，神鸟又变成了一头狮子。晚上在这个石场露营了。太饿了，今天一锅在手啊，晚上喝粥啊，好久没喝粥了。舒服啊！喝粥是一种思念，在广西对这个粥的话是怎么说呢？是一种情怀。今天来点狠的东西啊，然后太饿了，今天体力透支了，搬东西的。把体力补回来啊！这还是在老山大师，给我装了几包榨菜送粥，美不胜收。嘿嘿，筷子哪是掉啊？哎，这个味很清脆，很纯，到位啊！继续啊！继续喝粥。啊，筷子又掉了。今天这个粥熬的经典中的经典，筷子，我的帐篷已经打好了，明天早上夜里又会下雨啊，
这个防雨的。有网友留言跟我说，到杜农大哥嫂子送我过来的时候，是不是我拿了他们那个这个？其实那个是我放的啊，因为但还是在老山，那大师一种关心，一种福气。我呢，也就是说刚好就是还放在身上有啊，就是也希望这份福气呢，让大哥早日身体壮壮。今天是皓月当空，今宵美梦。